为了让长辈在生活当中增加一寡趣味，福兴外埔社区特别开办泰国的课程，来让长辈体验打击觉。但是拍泰国有时阵爱徛较久，对一寡长者来讲是一种负担，所以社区特别请柯美丽老师来调整，利用手鼓、笛、甲沙林等等来代替泰国，唔那学起来较简单，拍起来嘛较轻松。长辈手拿手鼓、沙林等等乐器，在老师的指导之下，大家对着音乐的节奏，完成一首又过一首的精彩表演。为了让长辈在生活当中增加一寡趣味，福兴外埔社区特别开办了泰国的课程。但是拍泰国有时阵需要徛较久，而且动作嘛较大，对一寡长辈身体来讲是一种负担。对此，社区特别请柯美丽老师来调整，利用手鼓、笛、甲沙林来代替泰国，唔那学了真紧，拍起来嘛较轻松。我相信大家都知道，我们都一直是在打那个粤泰鼓。那因为粤泰鼓它需要比较大的、强大的这个肌耐力，那也需要长时间的站立，那动作上面呢也比较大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为了因应现在高龄社会，在社区里面，我们要让他们玩到这个鼓的感觉，所以我们用了手鼓、还有筷子、还有锣、还有沙铃，那我们把它组成一个打击乐团。这样的打击乐团呢是比较简单的，那对长辈来讲呢，他们很容易就可以应付这样子的一个强大的肌耐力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希望能够训练他们呢，更团结，然后所以组成一个乐团，那又可以去做表演，所以大家都玩得很开心。那希望呢，大家也都能够加入我们这个快乐的乐团。李署长表示，社区开办真侪课程，希望让长辈在学习当中得到兴趣加成就感。这个打击甲课程，除了增加长辈的专注力，也当训练手的灵活度。咱的柯美丽老师哦，可能改变咱那个教学方式哈，较早是太古。还一个是手鼓哦，手鼓就是训练我们的老年人的专注力哦，啊，会训练咱的集中咱的专注哦，啊，较袂迄落分神去哦，啊，这足好个，因为吼，大家感觉学起感觉比以前较有趣味哦，啊，较简单，啊，较趣味哦，啊，随时会兴趣会较变得更较有吼，啊，所以讲这有那时啊吼，这个老师的教吼有些改变。哦，比较对阮吼，感觉非常的帮助真大吼。打击甲课程，长辈参与拢真踊跃，大家拢学甲真欢喜。拍了了后，唔那袂真忝，嘛较有精神。好耍，较有精神，较轻松，较袂酸啦，较有够力，安尼徛掉的。来社区啊，大家真趣味，啊老岁仔做伴开讲，拍鼓，哦，一挂娱乐安尼。李署长表示，社区开办各种课程，希望培养长辈学习的兴趣，同时嘛训练因的身体，让大家活了健康又个快乐。新竹华新闻，蔡仁谦、福兴、蔡宏报道。